一次巡回演唱会，我真的太激动和太感动，我是一边激动着一边感动着的换下衣服。首先我辛苦化了两个小时的妆了，其次我不知道你们相不相信，刚出来的时候的周深加上头发甚至可能高达1.67，淋完一场雨之后带上鞋可能1.64，还我们3厘米。但是我还是非常开心，而且我在刚刚就是出场的时候，朋友给我拍了一张照片，就是好像是有一位生女，然后她拄着一个拐杖走进来，然后一只手打个伞，一只手拄着拐杖走过来，然后就特别特别感动。因为今天下雨嘛，很多时候当你第一反应就是啊，希望不要下雨。那后面你接受它就好了，因为会觉得这场雨会让这一次相见变得更加的深刻。我只记得在小学的时候自己淋雨的记忆，是自己在放学的时候，然后爸爸妈妈又很忙，所以你永远不会等来那把撑过来的伞。但是现在，我居然有这个荣幸，可以跟4万多人一起淋这一场雨。你们好吗？淋过雨的人可能永远不能忘记我，那完了，你们永远都不能忘记我了。啊、我的名字是周深。谢谢你们，让我不再害怕。比这样更大的风雨，我都见证过，而且你们都陪我一起见证过。谢谢你们愿意化作光亮。去照亮我，因为你们永远是我心中的光亮。谢谢你们。Thank you.
谢谢你。